2019年人民网两会调查结果出炉，截至2月27号15时，共吸引443万人次参与投票，选出了10个最关心的话题，其中政风反腐、依法治国、社会保障高居前三。一年来，政风反腐持续深入。调查显示，网友最关注继续重拳打虎，一批高官落马，超30%网友发现干部作风好转，特别是面对难题敢抓敢管，敢于担责，而基层干部充当黑夜势力保护伞，最应警惕。依法治国全面推进，2018年在全国开展的扫黑除恶专项斗争获得近40%的高关注度。同时，不少网友认为，近年来公职部门更讲诚信，政府信息公开更加阳光透明。天地之大，黎元为先，民生话题依然备受关注。提高基本医保和大病保险保障水平，17种抗癌药降价纳入医保和保障性住房，分别获得30%、22%和31%的关注度。养老方面，28%的网友担心晚年生活入不敷出，22%的网友建议多发展居家、社区和互助式养老。教育改革方面，近半网友认为应进一步缩小城乡、区域、学校之间差距，同时加强师资队伍和师德师风建设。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，近1/4网友关注打赢蓝天保卫战3年行动计划等方案实施，过半网友对空气质量提高、农村人居环境改善感受明显。2019年是决胜全面建成小康社会第一个百年奋斗目标的关键之年，脱贫攻坚任务艰巨，如何精准识别、精准脱贫以及扶贫领域腐败现象最受关注。此外，科技创新、高质量发展、强军兴军、文化自信、大国外交等热词也获得不少关注。又是一年春天到，又到一年两会时，网友们也借两会调查对2019年提出了更高的期望。27%的网友希望通过机构改革解决政出多门、责任不明、推诿扯皮，20%的网友期待环保督查敢于动真碰硬，解决身边的环境问题，过半网友呼吁激发和保护企业家精神。此外，更多网友盼望收入不断增加，食品更安全，楼市坚持房住不炒，更多政务服务事项实现网上办理。代表委员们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